这十多年的时间，我见证了中国跳绳的发展。尤其最近几年，随着国家对全面健身的关注，对少儿童体质体能的关注，跳绳就更多地走进人的视野。随着近些年全国赛事的增加，国际赛事的增加，我们中国的水平不断的提升，我们获得了很多世界冠军，也打破了很多项世界纪录。